这间店的衣服蛮好看的，随便挑。嗯，小小姐，我衣服够穿的。你现在身为清氧气的代言人，这样的形象不可以哦。嗯，来，我帮你挑。嗯。 挺好看的，打包吧，全部。这么贵，这小小姐，算了吧，嗯。花花，这些都是给代言人的制装费，来，公司买单。哎，小小姐，你不是说带我来是来告诉我可以改变周总的方法吗？可是这些，你放心，磨刀不误砍柴工。 你要改变一个男人，首先要先了解他们。买完单，姐姐带你去见识见识。嗯，花花，你要让一个男人对你改变，首先你要引起他的兴趣，你得在三句话之内让他对你产生好奇。三句话，怎么可能？你看到那边那个男生了吗？ 嗯，看着。 不好意思，拿张纸巾。小小姐，她过来了。你好，可以请你喝杯酒吗？已经有了。 小小姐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我觉得你都好像没有说到三句话。男人嘛，来。你不是信誓旦旦跟我说要保证收获的改变吗？就是你胜果。了。不好意思，我食言了。但我觉得花花不需要任何改变。什么？ 你就当我任务失败好了，但我真心觉得花花唱的挺好的，她不需要任何改变。有人。这有人。有人。 小是，你搞什么鬼啊？ 小池，你今天怎么一天都怪怪的？我没事，周总。到底怎么了？我真没事，周总。您不用管我，就像在密室那样，把我丢下就好。执米奇，看着我。 如果你再这么矫情的话，年底的团建不带你去。听明白了吗？我给你三秒钟恢复正常，三、二、一，好了吗？我好了，周总。现在该干什么？工作。今天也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哦，加油！